豆弟弟唱儿歌。谁在打呼噜？Snore，我 snoring， 呼噜呼噜，谁在打呼噜？啊 ，snore， 我 snoring， 谁在打呼噜？阿布、甜甜，你们也听到打呼噜的声音吗？没错，所以才出来找一找呀。是谁在打呼噜？呼噜呼噜呼噜，声音大过瀑布，很远都听得清楚。是谁在打呼噜？呼噜呼噜呼噜，节奏好像在打鼓，再下去我要认输。是谁在打呼噜？呼噜呼噜呼噜，节奏好像在打鼓，再下去我要认输。Who is snoring? Who is snoring? 现在的时间应该是夜深人静。snore， 打呼噜，谁的呼噜声音这么大？找不到就睡不着了。好困呢。是坏猫家呢，去看看。Snore， 打呼噜的声音原来是坏猫家传出来的呀。Who is snoring? Who is snoring? 现在的时间应该是夜深人静。Who is snoring? Who is snoring? 要捂住耳朵，还是去把它叫醒？是谁在打呼噜？是谁在打呼噜？Who is snoring? Who is snoring? 现在的时间应该是夜深人静。Who is snoring? Who is snoring? 要捂住耳朵，还是去把它叫醒？是谁在打呼噜？坏猫。我想坏猫是听不到敲门声了。大家昨晚都没睡好吗？我可是做了一夜的美梦呢，鸟儿。我们都失眠了。扫一扫，豆豆弟弟送礼物。